突然发现就说吴凤哦，这个人是好小的啦吼。啊，我过去伊的庙，啊，我看去伊的庙咧，哦，就真大仙的咧，这家己遐吼。啊，这个人哪会假？这个人吼，这个人不是什么伟大的人物啦吼。啊，这个人都会假呀，吼。啊，村里那也袂假，较大粒的人物都甲你假嘛。吼，啊，所以我安尼讲吼。就讲阿伯安尼，要读台湾历史吼，为荷兰时代看起，哦，为荷兰时代都研究台湾历史，当个历史研究，啊，荷兰时代刷了到郑成功条，哦，郑成功来台湾1661年，哦，啊，到个1683年，啊，1683年完成几个，啊，完成将我1895年。哇！日本人入来，啊！日本人将来1945年，吼、哦，这一段一段历史。啊，咱今仔日这么长的历史，咱无法度总讲个透。咱今仔日讲第三段，就是吼、哦，这个我编的第三段，就是正确的台湾历史，吼、哦。第三波了，就是为日本时代开始了，吼、哦。为日本时代开始，即个以前拢在讲荷兰时代有小可无同，吼、哦。1894年甲午战争，吼、哦，那叫做甲午战争，迄年叫做甲午年哦，哦，咱即个年有60年过，六十年啦吼、哦，一个轮回啦吼，哦，啊，甲午，满清战败，加。台湾跟辽东半岛挂给日本。辽东半岛是，即咱秘书长有讲过，是中国的领土，哦、是啊，台湾是殖民地，是不对？啊，所以辽东半岛虽然挂给日本，但是啊，法国、哦、英国、苏联吼抗议。你袂使安尼，啊，要就完成吼，啊，赔你钱都好啦，哦，互你搁较侪钱诶，啊，所以辽东半岛都安无挂互日本，吼、哦，即、這个吼、哦，啊，1895年5月初8日批准清国吼、哦、正日本正式摕着台湾甲澎湖诶统治权，吼、哦，啊，但是咱爱知影讲，咱甲日本诶关系。日本本来是凭汉人吼、哦、较早来台湾，因为伊是海洋的民族，汉人是陆地的民族，吼、哦、啊，即个小等下有证据伫个吼。1633年，日本锁国令，加外国人锁在日本国之外，吼、哦。1633年是荷兰时代啦，吼、哦。啊，台湾统治权是因为1624年荷兰人开始统治，哦，啊，刷落去，郑成功是虾米人呢？是有日本人血统的南加萨基的贫富的达卡瓦家的孙，郑成功是一半日本人，因老母是日本人，吼、哦。就是郑成功啦，吼、哦，啊，伊占领台湾拢总23年，吼、哦，包括伊其实伊来台湾一年我都死去啊，吼、哦，一年我都死去啊，啊，刷落就是因囝来去接，吼、哦，啊，我来讲即个日本人较早来发表的，吼、哦，理由是第多，理由就是讲这张图，这张图是讲荷兰人1624年。吼、哦，来占台湾了后，伊画一张台南的图，吼、哦，台南的图，这个是吼、哦，这个所在是一个城，吼、哦，叫做 Zealandia， 即卖安平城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是内海，即卖不已经无海啊，吼、哦，因为风台啦、沙啦、吼、哦、土石流啦，啊，这个占满啦，吼、哦。啊，本来就海，
哦，在1624年的时候是海。啊，即摆爱重点爱注意的，就是遮一撮厝，即两三四五六六间厝，即是讲汉林海贼。啊，若伫中国地图吼，反字反个是讲偏湖渔民啦，吼、哦，啊，即都是有区别的啦。啊，即什么小龙虾啦，吼、哦，麻豆虾啦，啊，什么虾什么虾，啊，遮一个重点，即、这个遮有12号，这是日本渔民的厝。啊，请问日本渔民来较早都来台湾，来要创啥？啊，来台南这个所在，因为咱台南吼、哦、有一个特色，全世界无，就是出产迄个乌鱼，咱食乌鱼子嘛，吼、哦。每年的冬至，吼、哦，都有乌鱼吼收来台湾，收来这外海，吼、哦、啊日本人就来掠，啊所以日本人哦有鱼行来吼、哦，有得就食，啊所以就来，吼、哦、啊所以由这个地图来看，看出来东西汉人六间厝，啊日本人12间，吼、哦、这是互你各位比较者，啊这汉人改装的。一地图啦，吼、哦！伊只写，写这正看袂啥清楚嘞，吼、哦！这是日本人啦，吼、哦！安尼，这是汉人嘛有改 copy 去啦，吼、哦！日本人伫这种日清战争的时阵，吼、哦，伊用赢的原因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就是讲清国一个是停留伫过去传统的思考来对。啊，这个，但是日本人哦，在明治天皇的时阵吼、哦，舍弃了虚有其名的支那儒教，日本人那强，因为中国诶受到汉化，啊，应该把汉人当作祖先的吼、哦，真崇拜的吼、哦，啊，那会变作徛在汉人的顶头，就是。伊不爱滴儒教，啊！请问儒教有多威败？咱大家拢受到孔子的教育哦，想讲诶、欸，孔子真伟大啊！孔子无定达是一个伟大的人，吼、哦！但是伊互一寡垃圾人来个运用伊的统治技巧，甲奴化咱所有的人。这个奴化的过程哦，真深，因为孔孟思想，伊讲君君臣臣父父子子，就是讲你对待你的国王、君臣子的关系，袂输你甲恁老爸的关系，安尼这句话对无？都有唔对？你讲总统啊，你21世纪的思想，迄阵的思想是君臣呐哈，唔对的所在底下了。你有几个老爸？你一个啦，你啊，无关系，人拢一个老爸啦，你啊，哦，这是父子的关系。啊，君臣的关系，你有几个君？可能 N 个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拢会使。哦，啊，嘛有迄个80岁，嘛有迄个3岁。啊、你对三个的效忠唔捌，这唔对，哦，这是儒教去予统治者利用伊来教化百姓，讲你爱对恁老爸安尼些尊敬来对待我，啊，我是三个，你嘛爱安对我，哦，所以这是因老爸设计落来，无打紧，佮利用一个物件来甲你的思想甲你弱化。往个下面呢，往个科举制度，哎、欸，然后科举制度真好诶，迄落进公平诶方法嘛，你来讲白，好、哦，即咱有较深入来了解者，你就知讲啊，到底好啊唔好？因为科举制度有秀才、举人、进士，啊，你进士中间阁变出一个上强状元。哦，汉民族伫过去1000年来，拢总有10万人受着这个荣华富贵待遇。哦，
你若去考试考掉吼，都用荣华富贵啊，这都倒位歹，我讲歹在倒位，歹在考试的题目，为标准教科书四书五经为迄本子出题目，你别个人拢唔知啊，我紧，你干哪爱四书五经，知乎也者，啊，安尼一千年来教育的人头壳拢灵巧了，袂晓变化。我有一回去美国参加一个课程，吼、哦，读书。那美国学生呢，问题一大堆，哦，举手，括括底举。啊，我会记得在台湾咧读大学，无半个人举，哪有人在举手？那美国呢，大家拢在举手。啊，买手才知影讲，人的思想哦是无甲你锁掉的 ，open。啊，你的思想去用锁掉的。你干那会晓读四书五经，你做事做个讲赞，但是荷兰人来占台湾的时阵吼，汉人唔知道地球是圆的，唔知啊，无大紧哦，迄经度纬度啊画不出来，吼、哦、东经几度西经，我讲画不出来，吼、哦、啊画不出来吼、哦、海岛嘛画不出来，所以。人迄个荷兰人，迄、那个葡萄牙人经过台湾的时阵，甲台湾叫做 Formosa， 一个名用到即阵四百年拢用伊，四五百年，一五五七年用的啦吼，到三四百五十年，吼、哦、一五五七，荷兰人发现着台湾，讲 Formosa， 啊，即、這个汉林平，一五五七年以前都知有一个即、這个岛属地的。但是好个三四十个名，甲台湾好做三四十个名，啊！恁想看卖？安尼是到底为虾米？因为我去我好一个名，啊！你去你好一个名，我去我叫做啊，这个所在叫鸡人，吼、哦！啊！你去迄个所在，你叫德产，就是新德吼，吼、哦！啊！叫个名都直直来啊嘛，啊！其实是指台湾岛，吼、哦！啊！大家拢唔知啊。所以汉人的思想去用锁掉的，啊，锁掉的了后，你要进步都无法度进步，你无法度开出你的迄个脚步去打去认识新的物件。日本吼、哦，就是迄个舍弃了儒教，吼、哦，咱讲一项新一项正经的代志，这个。1895年，日本人来占台湾了后，都甲日本的迄个实行吼，实行迄个制度，实行什么制度？实行这个，日本的迄个中医书吼，咱以前拢靠中医的，甲咱做身体检查、身体的迄、那个去处理的，但是明治维新的时候断然。讲中医袂使，无阁发中医的执照。中医过去有功劳无定打，中医师也有诶真好无定打，但是无科学，吼、哦、一律采用西医，因为西医的教育，吼、哦、真进步，吼、哦、啊阁会传承，阁教新的人，第二有迄个制度，啊若做唔对，会改，吼、哦、啊汉医无即个功能。所以明治天皇占到台湾了后，专甲台湾吼实行日本的迄个医疗制度，就是西医，吼、哦，伊开学校，大量的教台湾囡仔，吼、哦，做安怎做医生，啊，过去发的中医执照继续承认，但是新的执照一张都无发，吼、哦，啊安尼做落去对台湾有好无？到啊，中国人来以前吼、哦，有一个统计数字，咱台湾人的寿命，吼、哦、寿命凭中国人加活十几岁。咱迄个时阵吼，查甫人吼、哦，迄阵查某人无统计数字，查甫吼、哦，日本的查甫人是平均49岁，吼、哦，迄阵49岁算讲真标准啊啦吼，
吼，而且控制讲七四古来稀的吼，参照我这款那么古来稀的，啊，但是啊，咱迄阵台湾差不多四十厘米，吼，有个调整啊四十厘米来，啊，中国咧，唔知有三十厘米无，嘛无统计数字，所以就无同款嘛，吼，啊，这就去掉虚有其名的主角。啊，一个他都在讲就是台湾吼，其实咱讲台湾，咱写法写台湾吼，台湾的台湾话读变哪读？台湾嘛，啊，那讲是台湾，因为平埔族的人吼，在台南的这个所在吼，哦，晓得啊，诶，这个所在吼。这个所在有一个叫做公秤处，就是度量衡的中心。啊，为遐出来吼、哦，这个所在叫做台湾。这个所在叫做台湾，台湾是台南市的一部分啦吼、哦。台湾吼、哦，按正式的写法就是大小的大，啊，湾吼、哦、是园林的园啦、啊，大台湾台湾啦、啊、吼。哦啊！但是晚清哦，就甲你讲台湾呢，哦，啊伊较有力，啊就变做错综吼。啊，我那么希望想讲台湾的笑话是台湾哦，唔对了，其实唔对了，哦，哦，这都是明治维新哦有做的代志啦，吼、哦。啊，一位英语吼 ，China 翻成日语叫做吉大吉纳 ，China 啥意思？肥啊，对 ，China， 哎，出生肥啊，所以这个叫 China。但是我的课本吼，讲迄个是大秦帝国叫做 China。那你讲啥物咧？迄度出生肥啊，所在西方世界无这种物件嘛。无足肥啊！我去美国的家庭，我头一遍入去，啊，看到人家庭的客厅，哦，橱啊吼，安尼玻璃橱啊，上大个，囥内底囥肥啊，囥肥啊盘。嘿，我想讲，啊，这奈安尼，这有效度无？肥啊盘甲我讲，应该囥个灶卡嘛，那有囥个客厅诶？你也知影吼，过去吼。这肥啊是在有够价值，因为这肥啊，敢若在即个汉林的地区会通生产，有肥啊土啊烧啊火爱超过1200度，才会变白起来。哦，啊那陶器吼、哦、600度都烧好啊。哦，咱的原住民都是会用烧陶器。哦，啊肥啊都爱1200度以上才烧会出来。啊，所以西方世界吼、哦，迄阵甲这个东方有一条路在行，叫做 Silk Road 丝路啦。丝路就是讲，中国还佫出产一种蚕丝的布啦。哦，啊，蚕丝的布吼、哦，安尼轻飘飘，这是西方世界无这种物件嘛。啊，专门咧运骆驼，该运这个越过戈壁大沙漠吼、哦。运到罗马去吼，爱切爱用个这个爱买这个中国的丝，啊，这条路叫做 Silk Road， 啊，骆驼排丝简单袂破去，啊，你囥肥啊，肥啊嘛是其中的之一啦，肥啊拢破去，要保护个一个完整的到个罗马，哈、啊，费尽苦心，啊，费尽苦心的物件，佮加落个用落个水，佮干那新的嘞。所以创一卡独啊的客厅，互你看，阮家有肥啊，啊，这肥啊由来都是安尼。本来菜那是好意思啦吼，哦，啊，即马汉民族个个菜呢，敢若讲，你敢若讲肥啊那尔，敢若因真无面子的款啦。这个。第一任的总督
来台湾的日本第一任总督就是华山之计啊，斗久远啊，这个日本天皇，这天皇了哈，好、哦，华山之计，即卖台北车头吼、哦，边啊有一个车站叫做华山崖，就是在纪念这个啦，哦，纪念这华山，不过这华有一个木字边，啊，即卖把迄个木字边摕出来，叫做华山，迄是海运站啦。但知影人无多啦吼，海军中将华山之计吼，阿魏吼辽东半岛调来北白川宫能久亲王明帝的堂弟吼，领着日本上精锐的禁卫军团吼，准备来攻台湾啦吼，要来摕台湾吼，啊，这是这两个。华山之计跟这个明治天皇、哦哦、但是要知道晚清以前怎么统治台湾，统治到阿里不达，这个三年一小反，五年一大乱、哦、还有制造混乱分化政策，他怎么把你分化，把你分化叫做我们叫做族群械斗，什么叫做族群械斗？你呐，咱若要管理这个这个国家，这个所在，你都爱知影过去的历史。族群械斗就是讲啊，闽客斗，闽客斗就讲河洛人甲客人，恁落去抬，哦，啊都抬抬，啊来死一挂。啊，漳泉斗，漳州人甲泉州人音无共款，发音无共款，恁无共作个抬，啊，就台，啊，就制造分裂嘛，吼！啊，还有县级斗，哦，你这是嘉义官，啊，阮这是彰化官，啊，落去台，啊，族姓斗，就是讲啊，这姓林的，啊，这姓陈的，啊，恁无共姓，吼！啊，还有一个客客斗，客家人你阿免他们那边的那个哮喘，恁两个客家人拢落去台，啊，还有同业互斗。叫你抬你就要抬，哦，伊甲你制作，哦，制作，伊咱都甲你制作，遮尼混乱，爱有原因嘛？因为占着台湾的时阵，规定所有的满清的官员、士兵，三年一任，哦，三年官，两年满。三年的官吼，两年落底下就底下满满满，啊好来走，因为刚才已经住在台湾三年了嘛，啊你呐，虽然讲在住在这期间吼，你发生着这个抗清事件，啊你这个官拢免做，给你下一上，所以一制造混乱，恁台湾人抬台湾人吼，抬抬死吼无要紧，迄毋是我的代志，哦，所以这满清在统治台湾是这款的统治了吼。制造分化了哈，好、哦，还有一个，住在台湾的兵哈，那有欠，袂使叫台湾人顶补，爱用内地人顶补，内地就是讲大陆那边的人来顶补，台湾人也袂使做兵呢，在满清时代袂使做兵，啊，但是会使作用，所以你若去看电视剧哈，注意哪会。那写一字，顶头写一兵，啊，这是正牌的。啊，那写一勇敢的勇，迄台湾兵，好、哦、啊，用兵兵开用，哦。所以吼、哦，但是伊来管台湾吼、哦，拢是汉人来管哦，毋是满洲人哦，满洲人奈袂来管你呢？满洲我给做一个统计数据。一六四四年占着中国了后，吼，伊的迄个人口数，甲汉人的人口数来比较，无到一趴生。伊无到一趴生的人，来统治加一百倍大的人口的所在，欢喜就欢喜死。因兜的迄个白痴拢来台中国做馆长啊！这个你注意看哦。电视剧常常在搬迄馆长啊推啊的，吼、哦、一大堆，吼、哦，而且都有道理啦，吼、
啊，所以吼、哦，佮占着台湾啊，本来康熙皇帝不爱抵台湾嘛，伊讲台湾乃弹丸之地，得之无所加，去之无所损。伊讲台湾敢若配太大，得着嘛无法度包着虾米，啊那该无去那俩，啊无虾米损失嘛。所以开口遐大是安怎？我已经赚我一百倍以上的物件嘛，吼、哦！啊，我得到台湾要创啥？啊，但是买出来个摕台湾，因为西隆哦，嘿，台湾迄阵在荷兰时代开发农田吼、哦，有一万八千家，产园有一万八千家，其中七千五百家西隆第六地啊落去，啊，我这七千五百家。拢总问我噶，我这占一半以上啊吼，吼、哦，安、哦、奈、啊、你安尼讲不爱滴，吼、哦，啊不，阿姨都该建议，都该皇帝建议，因为台湾吼、哦，乃沿海四省的屏障，啊，这皇帝听不入去，沿海四省屏障听不入去，但是，伊讲吼，派去台湾兵三年一任，哎、欸，这皇帝。看到，嗯，袂歹哦。为什么那袂歹？因为伊知影伊过去吼，吴三桂吼、哦，派去云南做云南王，十年了后全反清。哦，伊叫做三藩之乱啦。我了改下做那个家己马家己叫做三藩之乱，我三藩抗清啦。哦，哎呦哎，三年安尼好，啊，佫耍咯。袂使娶某仔囝去，安那袂使娶某仔囝。吼、哦，伊讲哦，这某仔囝囥喺中国做人质，你若等下台湾甲我发清，我都甲你抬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来台湾的人哦，一大波人，所以这台湾民族的产生哦，为啥都产生啊？汉人来台湾是一部分，吼、哦。啊，来个台湾也无找查某来，啊，所以就爱甲平埔族的人结婚，吼、哦，啊，结婚生个囡仔，平埔族无文字嘛，啊，要姓啥物，啊，都姓因翁个姓都好啊嘛，吼、哦，啊，佫一个，这个平埔族的人吼、哦，是母系社会，查某偏查某较大。查某是这个家庭吼、哦，接受财产，用得到财产，大部分无去边啊坐，吼、哦，这是母系社会。啊，我问一个问题，恁捌听过一个结婚喜庆哦，有在讲母姑坐大位无？哦，话有诶吼、哦，天有天公，地下母姑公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啊，恁有哪在实行这款的哦？我给你保证，恁保证是平埔族的。安怎讲呢？这有道理啊！母姑奈坐大位，我从生细汉就伫讲母姑坐大位。我讲唔是阿伯坐大位，老伯的阿兄来坐大位嘛吼。啊，那叫老母的阿姑、老母的哥哥来坐大位。这就是母系社会，这个家庭是查某在掌管的啦。所以你若安尼的时候，你就爱考虑，你咪是，你甲中国人无共款，咱是台湾人，吼、哦，这是实际的，吼、哦，啊无平白、无缘无故造一个母姑坐大位，吼、哦，啊个咪想来我一个在讲咧，大家拢知影，吼、哦，所以吼、哦。买酒只有翻长山，无翻弯林。翻长山吼，吼、哦，长山就是讲汉人啦，吼，嘛是汉人，无翻弯林，无温州人都无来嘛，吼、哦，哦，族群械斗，吼、哦。1895年5月25日，吼、哦，第即个华山之役的5月28日，吼、哦，最近。横滨湾，吼、哦，到啊金国人外海金国礁的外海面吼、哦，6月初二，吼、哦，在横滨签约，吼、
这就是横滨王上举行教歌仪式。啊，日本明治28年6月初二，大清光绪21年5月初十，啊，签的。啊，签的了后，这张图是在银山饭店遐，吼，在银山啦，吼，这是讲日本来占台湾了后，咱台湾人吼，啊，过年的时阵讲叫迄叫做日本过年，吼，新历的时阵啊，都一堆人来抬日本教官，吼，这有一个纪念碑啦，吼，啊，那这个纪念碑吼，到尾就拢迄字吼，拢个改做抗日纪念碑。本来是吼，甲抗日一点关联都无吼，哈，啊，这是北白川宫能久亲王，这都是率领日本兵来台湾的，哈，啊，这个是啥？这清国的国旗，这个国旗吼，即卖也够有影响力啦。即卖西方世界吼，该这个嘴吼吐出来是毋是猪啦？是吐出来是一趴黑啦，迄款图你捌看过？就是吐血、吐火，吼、哦！啊，这是满清的国旗啦，哦，这是龙珠啦，吼、哦！但是一个国旗吼、哦，依照现代观念吼、哦，要画这张图吼、哦，真困难嘛，吼、哦！啊，上简单就是日本画一个箍箍啊，来对插红的啊，就解决啦。啊，所以欧洲世界吼、哦，拢是三色旗，吼、哦，三色旗，吼、哦。咱即马迄个在用三色的吼、哦，咱在迄个理发店吼、哦，拢有一趴旋转的灯吼、哦，三色吼、哦，迄就是法国的国旗色，吼、哦，嘿，啊，这个吼、哦，台湾民主国的国旗啦，这个台湾民主国画一只虎，吼、哦，啊是蓝地黄虎。嘿，台湾敢无出身好？没有嘛？安奈画好，因为伊画零，啊，咱袂使画零，咱就画一只虎，吼、哦、啊！一心要投靠满清哦，所以蓝地黄虎，这是台湾民主国的国旗啦，吼、哦！这张图大家哦爱知爱看爱知影啦，吼、哦！啊，创一个音啊！吼、哦，年号永清，永远满清啦，是怎位啊？做落来，吼、哦，民主国的旗啊啦，吼、哦。啊，日本兵吼、哦、派来是伫为二队登陆，吼、哦，二队吼、哦、原有300名人马，约有1000人，其实唔对啦，一营500名，这是固定的。350就1500人嘛，啊！但是讲约有千人，就是讲无够1000人啦。这些字爱会样看嘞，吼、哦，约有千人。啊，村内嘞，村走倒去，村内吼，就是假借吃粮缺啦，吼、哦。迄、那个兵啊，吼，你爱100个名额，啊，你其实得50个，啊，所以你啊100个的薪水。写一百年名的迄个粮食，啊，分予50个人，吼、哦，啊，剩的50个，啊，第一家己落地啊，啊，这都是这款情形啦，所以有约千人啦，吼、哦，啊，第一家吼，因、哦、吼、哦、看到日本兵来吼，拢酸啦，拢阿波浪杠走，吼、哦，啊，走个西界逃亡，吼、哦，就讲吼。哦炸武器逃亡啦！啊，武器逃亡要躲去倒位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伊就走去台北城，官兵变强盗，吼、哦，啊，像这个吼、哦，唐景崧，这是同治4年的禁书啦，吼、哦，这就是这嘛是酸啦，迄过无几工就酸啦啦，吼、哦，伊做台湾头一任民主国的国诶总统，吼、哦，酸。唐景崧看到家人失守，全吼、哦、兵败如山倒，啊，全酸。啊，伊而且吼、哦，唐景崧酸有一个原因，
也过而且伊已经早早知影吼，完全甲台湾挂互日本，所以甲钱吼汇去上海，吼，讲做去买武器，其实囥个家己落地啊，吼，啊无要紧吼，先送去中国，吼，安尼，啊那有几人，林板桥林本源处吼，这是林委员吼，吼。伊做台国会议长，吼、哦，伊这独立庆典的第二天就走啊，哇，我真袂等的就对了，吼、哦，好、哦，还有钱，吼、哦，唐景崧甲40万纽文吼汇往上海，吼、哦，这其实唱的家己的啦，吼、哦，啊，伊第六个炊事吼，暗时选选，吼、哦，选坐德国军。军舰吼，走，哦，这是向下的呢，这是 James W. Davidson 哈、哦、，The Island of Formosa 哈、哦，第300页来对哈、哦，这个总统修国干了14天，哈、哦，这资料吼、哦，爱为外国得到的哈、哦，啊，库王家，哈、哦，库王家嘛，赶快嘛爱选，哈、哦，伊就走去伊的迄、那个。故乡吼，诶，铜锣啦，铜锣园，即马叫铜锣啦，吼，啊啊，伊讲吼，此地非我葬身之地啊，使变革早起，父母在世，应求自己平安，吼、哦，这修国立达高官的副总统捐款公款10万元，走去广东省。嘉应州，哈、哦，这联合的台湾通史下集这站的文字了哈，好、哦，阿、啊、但是做些事做啊真水，伊讲宰相有权能割地，孤城无力可回天，贬州去做吃鱼子，回首河山亦黯然，哦，哦但是台湾在日本的在晚清统治吼。咱先做铁路，第一条的铁路在台湾完成，为到淡水吼，哦对，咪是啦，做去桂林啦，台北到桂林啦，好、哦，阿尾就扩张到新店啦，哦，是这条铁路，啊奈，请问奈清国吼？无要踮咧伊个国家做铁路，啊，摕来台湾做铁路，这有原因的啦。原因是安怎呢？头一撮铁路是伫上海遐起啦，啊，起好了，哎，迄只国家吼，砰锵砰锵砰锵，嚯，真大声咧！哎，中国人惊到要死，伊讲吼，这要甲因的地灵吼，甲因老爸老母吼，因阿公的迄个坟墓都吵醒了。不使，都爱拆，啊拆拆，啊无好了，来台湾岛了，所以台湾有头一撮清国的铁路，就是安尼来，哦，啊，这条铁路嘛真趣味哦，这条铁路吼，开到这个桂林河吼，七岛的遐吼，啊，滚迄个土沙吼，要做桥墩嘛，发现到金嘛。台湾的黄金河就是咱即卖桂林河啦，吼、哦、啊桂林河啊一声吼、哦，啊我发现到金嘛吼，一声吼、哦、都有3000人去遐骨啊，吼、哦、啊水金嘛，吼、哦、迄金嘛上个水，安怎来叫水呢？你金沙内底吼，迄沙是较轻嘛，啊水水就讲甲沙甲水去啥，啊重的都流掉，吼、哦、安叫水金嘛。哦，啊嘛，台湾丝绸领有条隧道，吼、哦，啊嘛做成电球。第一个台湾的电力公司，吼、哦，拢在咪台湾在做，吼、哦，吼、哦。啊，这是李春生，李春生是台湾的茶叶之父啦，吼、哦，地秀啦，吼、哦，这个人到个即阵嘛，也够有影响力，伫太平间，吼、哦。啊，这个像。郭先生，郭先生吼，
人讲困到点啦吼，啊，那都困到点，罗汉卡困到点吼，那都困到点，原因是安尼，伊无厝通住，啊，来个台北，讲台北会使趁钱吼，啊，就来个台北，来个台北，暗时要困到位，困到点，别位唔困，那是困到点，有道理，因为到点吼，你是得独独独吧嘛，啊，独啊迄个。迄、那个刀刀一个肉吼，切落迄个茶的内底，刀点内底。啊，所以吼、哦，你若无该洗好清气吼、哦，你收打了无该洗好清气，第二天会臭。啊，所以吼、哦，大家刀点吼拢去洗个清气清气。啊，安尼好，即高显灵吼都来遐困，即所以讲高显灵困刀点都是安尼来，哦，高显灵吼。啊，有个人讲，伊去迄、那个啊，假有假即爿在讲，因为日本兵入去甲为后队去爬起來，啊，走甲即、這个来到即个石碇，石碇迄阵叫做水顶卡，水吼、哦、为遐都搁倒转去，就是讲石碇，就是讲潮水、细水、潮涨吼、哦、细水吼、哦，到甲遐冻诶。无个进一步入个台北个，吼、哦，实际就是这个意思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讲日本兵吼，吼、哦，加一些水顶卡，吼、哦，来个到水顶卡是一个地名，对实际，吼、哦，因派这个李春生派 James W. Davidson 英国上林 The Song。啊，甲德国上人奥雷，哦，出去日本的军营，甲日本邀请，日本兵啊，请你入来台北城。为什么来邀请你入来台北城？台北城都迄落清军吼、哦，全拢变做官兵变强盗，全吼提武器吼来甲抢劫，啊，抢甲官厅去，官府入去，所以吼、哦，所以。这个李春生拜托这个这挂洋人哦出兵，去甲这个日本兵哦请来，哦，啊，请问，咱在市面上，跟咱听伊讲，高先生去叫日本人入台北城嘛，哦，啊，咱用个即摆用个常识判断，高先生当时会晓讲英语未 ？No， 会晓讲日本话 ？No。连北京话都袂晓啦！啊，你要代表台北城，你派个一个即落阿萨布鲁的要来，日本人要相信，绝对无相信。啊，但是日本人有问伊，即、這个电报条吼有派去无？电迄铁路有派去无？伊讲拢无啊，吼、哦，啊都有影无咧，反正兵都无咧，要做台北的。抵抗的业务吼，无、哦、咧，专干来抢钱都好啊嘛，有通抢都好。所以，当啊，这个李春生派出这三个人吼、哦，日本人都相信，全日本兵全派入个台北。哦，这是 James Davidson 的相片，吼、哦，这有人有相片，还、啊、有写书。所以，咱能得到较正确的资料，是因为伊，吼、哦，那看满清的资料吼，哎。有甲你小小欣赏，啊，这阵都注意，这是北门城，有成无？即摆北门城都是安尼嘛，要过安尼嘛，即摆要过安尼嘛，吼、哦！啊，迄阵日本兵安安全全的一个一个安尼进来，欢迎嘛，吼、哦！这是日本军入台北城的迄、那个，吼、哦！啊，迄阵大稻埕码头，迄阵。淡水河吼、哦、有，淡水河唔同有港，叫做淡水港。淡水港，即、這个清朝甲人签约吼，讲啊，我都要赔你几千万两银哦，啊，哪有遐侪钱？无遐侪钱，讲啊，无我摕迄、那个我的即个港口，互你抵押。啥物叫摕港口红抵押？就是个港口的收入出口。爱拍出口税，
入口爱袂进口税，啊，即款税金你来有赚，落去摕啦吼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即港口拢去互英国占去，所以淡水有英国领事馆，伫南部基丁吼，即嘛叫基澳是吧？吼、哦，嘛有迄落英国领事馆，啊，内底有兵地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即、這个。啊，这个东西在台北吼、哦，我都去这款洋楼也无简单了吼、哦。啊，迄阵要个胖船呢，吼、哦。啊，即马，这个在一水门的外口就是这款的公园啦，公园设备啦吼、哦。啊，这个港吼、哦，这个港跟淡水港来念，那跟淡水河几条河拢是淡水港。英国人把这个港口的定义吼、哦，跟你讲吼、哦，不是干淡水哦，这个淡水河拢是叫做淡水港，所以大家所在拢会在抽税金。吼、哦，阿伯兄，恁捌听过一个正港的无？什么是正港？我唔捌听过，不正港的，我这正港的啊吼，我这支正港的啊，外公哦，即马五届去啦。迄阵淡水河是正港，啊，英国人讲你这条是正港，啊，我再开一条淡水河的副港，就过人。啊，我都两个港口我拢要收税金，吼、哦，啊，南部是安平是正港，啊，基澳基丁吼、哦、是副港，啊，要副港拢比正港较大。这就是正港，咱台湾讲正港的由来吼。我以前虽然想讲正港跟香港系叫正港，唔对了吼。啊，我即个头拄仔讲，长沙人所有的家眷哦，袂使来台湾，三年一任，全带转去中国吼。吼、哦，所以吼、哦，即、这个台湾即、这个岛属吼，长沙人吼、哦。的心态，咱即马了解者吼，所以咱哦、喔、要保护这块土地吼、喔，对敌人长期的抗争吼、喔，就是这台湾民族。台湾民族吼、喔，全形成本来想讲中国人，大家拢中国人，啊，但是其实台湾人甲中国人有区别，吼、喔，日本兵。到三角洋的时阵哦，拄到台湾人一堆，吼、哦，去到苗栗拄到客家人啊一堆，拢安尼摕德国刀、菜刀都去甲剪。有正式武装的兵啊，走甲离国啊，吼、哦，裤卡拢走甲离开安尼，吼、哦，叫做离裤卡嘛，吼、哦。啊，台湾人摕德国刀、菜刀吼，德国顶头创一支菜刀，啊，都甲你扑啊。咱台湾人英勇吼、哦，这伊拢看袂着啦，伊拢唔知啊吼、哦。这日本人画图啦吼、哦，日本人安尼咪个草丛内底咪甲台湾人伫写吼。所以吼、哦，伫新竹吼、哦、有出现客家民族英雄。嘿，我伫晚清迄个时阵吼、哦，是写讲客家人吼、哦，迄、那、啰、个、义民庙乃义。不义之民的庙，吼、哦，啊，真侪客家人在干嘛？我讲，但是你爱知影，你爱读历史爱注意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这个无解解说吼，那个大概想袂到，为什么外乡义民庙是不义之民？吼、哦，你爱先了解，中原普渡拜什么？啊，好兄弟嘛，对吧？拜好兄弟嘛。啊，什么人是好兄弟？贵哦，无孤魂也贵啦，吼，这是标准答案啦。但是唔对啦，迄、那个咱有捌啥物庄卡看到安尼，差不多接管的迄个水晶庙啊，幽燕宫、大鹏宫、霸气宫、霸气崖。啊，那台北有，到高雄去拢嘛有，沿路拢有，
因为台湾四百年来受到外来的统治，把你屠杀了后，政府的军队把你屠杀了后，敢不把你收尸，把你放在壮烈祠，啊，要把你放在哪？让你烂了，把你抬死就抬死了嘛，吼。啊，咱大家咱咱住在遮的人，啊，敢不敢讲？哎，啊，咱遐迄个所在死一堆人，啊，要安怎？啊，给挖一窟大大窟，吼。尸体给淡淡落去，啊，给无给做起来，哦，叫做霸姓公，啊，给拜，啊，啊，叫伊波比，叫做幽燕公，啊，叫做大王公，好、哦，这是台湾的好兄弟，啊、这好兄弟的由来，安尼，你有感觉有问题无？应该应接受了，吼、哦，好兄弟安尼来，但是好兄弟定来个尿白啊的落去抬。廖伯仔就是徛喺晚清嘅立场，退晚清做廖伯仔，啊来甲台湾人来抬台湾人，去予台湾人抬死，啊去挂去予台湾人抬死嘅廖伯仔，晚清政府安怎处理？哎、欸，就起一个义民庙可以嘛？恁即款有义嘛？徛喺晚清嘅立场有义嘛？徛喺台湾人嘅立场是太廖伯仔嘛？不义之民嘛？安尼有清楚无？所以咱去用通知，就是伫遮大大的区别。哦，移民乃不义之民。结果我即伫网站发表即款文章哦，哇，一大堆人来甲骂。哦，敢若袂输即摆咱秘书长互骂甲臭头共款。啊，安怎处理？因为我有后续有写。伊讲哦，你看不起我们客家人，我讲不是看不起我客家人，因为义民庙哈、哦、有客家的义民庙真多，但是嘛有泉州人的义民庙，嘛有漳州人的义民庙，嘛有原住民的义民庙，嘛有客家人的义民庙，过哪个？好、哦，但是到个即阵二十世纪、二十一世纪来吼，迄挂都袂兴啊啦。干了，独独客家人的义民庙得兴盛了，还搁得摆，这都唔对，这你应该去检讨。所以有客家人发表文章，新客家人理论，新的客家人的理论，都是爱把这块土地当作家己的，我是这的主人，安尼就对啊啦。哦，啊，我搁举例，伫鹿港多位有。泉州人的移民，第一，多位有漳州人的移民，第一山顶有这个原住民的移民，但是乡会都没有、哦、啊，独独在新竹地区客家人的移民比较兴旺，所以说你客家人自己头发去用水去了、哦、现在要觉醒起来、哦、这是在说这个、哦啊，这是讲江少祖吼，伊这个囡仔是遗腹子，就是讲一死的时阵，这个、小朋友要不生出来吼、哦？啊，吴唐兴吼，好、哦，但是日本吼、哦、来台湾了，为这个出代表性就开始在屠杀啦吼，哦，啊，第退出三甲营了后吼。哦这有一千名诶，这个咱台湾人去阵亡了吼，两千四百栋诶厝去用烧去了吼，和三角堰大口坎之间化为废墟，啊，见未到大波浪吼，所以以后他们也建立一个三峡忠魂碑了吼。一北白川宫能久吼，亲王吼，伊看到这战报，伊想讲台湾人民有这么大的无共，伫台北好好，到甲新竹都换一个民族共款，到底台湾人甲支那人有啥物无共款的所在？哦，辽东半岛的支那人甲台湾的支那人，哪有这么大的区别？哦，啊伊。
拄到的军队吼，都、就是拢手提菜刀的义民军。就讲咱台湾人吼，为着家己土地吼，付出得付出啦，吼、哦。啊，要就怎样讲？因为吼、哦，无台湾意识的统治者，即叫做长山人，吼、哦。啊，有台湾意识的本地人是义民军，吼、哦。移民军甲迄个是哪迄中国兵吼、哦、是无共款，所以甲中国兵叫做强国佬、清国奴、强国佬吼，即、哦這个即、這個、是安尼吼，即、哦這個、清国奴就是安尼来吼、哦、吼、哦，啊即、這个伊有调查啦吼。哦调查台湾在晚清统治时间，分做两大阶层，一个士绅，吼、哦、是新书啦、读书人啊、大主妇、小主妇啊、乡邻吼，啊甲本地台湾人这两个阶层。但是士绅阁囥做一个吼，那长山人，吼、哦，另外一个就是吼、哦，长山人所培养出来的中间分子，吼、哦。这就是廖北亚啦，吼、哦，吼，这就是伊日本人来台湾吼，伊都去调查，啊，调查知影这款的情形，吼、哦，啊，这挂人吼、哦，城府不堪的封建儒教宗正统，这他都要讲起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所以本地人的爱乡意识上吼、哦，甲属性的改善吼、哦。真无大个无共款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即、這个真大个无共款。伫血统上哦，本地人甲长沙人哦，感觉上是属汉族啦，但是受到外来的统治，吼、哦，两百年，吼、哦，啊有差别待遇，吼、哦，所以吼、哦、台湾人吼、哦。自己有自己的想法，吼、哦。啊，这是当时吼、哦，日本北白川宫能久是坐，吼、哦，啊，率领伊的将官，吼、哦。啊，这个吼、哦，这个马秀做第六任的台湾总督，吼、哦。台湾总督啊，伊死的东京了，伊的遗嘱写讲吼，伊要来回来台湾待啦。吼、哦，伊感觉台湾是伊个，啊，就转来台湾待。啊，待倒位呢？待台北市南京东路，吼、哦，吼、哦、十三号公园，吼、哦，小即马叫做十三号公园啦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所在，啊，迄、那个所在，伫即、這个，伫即个1945年吼，吼、哦，啊，到个1949年，吼、哦，中国军咯。战败而来嘛，吼，打败战的战胜国，啊，就走来台湾了，吼，啊，转咯，把迄个墓堆吼当做别墅，吼，啊，就在那遐起顶头起厝，在那遐住，吼，啊，到最近这几年，大家这个坟墓刷来，刷去诶，那个淡水的三芝，吼，啊，即马讲吼，老鹰吼。老英雄哦，无心守台啦，伊是常用的晚清帝国常用的黑旗军，恁黑旗军加减有听到啦吼。啊，这个黑旗军哦，伊透过英国领事要导航啦，啊不过有两个条件啦。啊，伊这个华山之计哦，就讲啊，你若要导航哦，你就甲战前。战地司令官处理了，爱、啊、就去战地司令官，啊，老英吼讲吼，伊就甲老英吼讲，那阵啊，你要发自内心的悔悟，有诚意导航，你得一定爱来军门哀求，不然哦，我以后你上就批来哦，我就不爱看，哦，啊，这个吼该拒绝，老英吼吼。伊国讲，
要想要抗战，抗你日本人的，唯有台湾人而，因为伊毋是台湾人，伊是长山人，长山人都无要抗日嘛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啊，这是老烟火，啊，假设阿伯人个，咱的定嘛讲啊，阿伯人个吼，啊是阿伯人个是安怎的阿伯人个，伊这个去予人读出来吼，讲你若要导航，你都爱来军门哀求嘛，吼、哦。阿姨讲，哎，这袂练的，都暗时化妆做阿婆啊，啊穿阿婆衫都有裙嘛，啊经过迄个码头吼，要看去船顶，爱浪一下，啊叫浪干。好、哦，所以咱台湾人讲讲这俗语吼，阿婆浪干。嘿，啊咱即摆讲较简单啊，讲你食饭啊，我好浪啊，吼、哦，啊你要浪浪什么？你浪口。哦，阿伯浪干，就是这个啦。哦，老烟火。啊，但是注意哦，北白川跟能久亲王在台湾去用台戏。哦，一到啊，这个经过曾文溪哦，到个萧浪哦，这个所在第二德维拿刀行的时阵哦，去用义民军哦，就是咱台湾人哦，用个德国。到菜刀镰刀啦，啊，该安尼搞落，为颔骨该搞落，啊，搞落伤到动脉，即、這个白白穿过两脚都多一坨啊，啊，即、這个人吼都开始酸的吼，唔知啥人台嘛，唔知啊，啊，日本军发现了，都一个屠城，唔知看到啥物人，因为将官上大粒的将官去用台死啊嘛吼，吼、哦，啊都来台吼。哦啊，这台的血吼，血流啊吼，小人迄个伫今仔日的北门农工职业中学边啊的小人过到个分水桥，约四五公里，溪水拢是血，吼、哦，血地染红，吼、哦，血流成河，吼、哦，这无法度讲，这个属性吼，无法度看不见，吼、哦，啊。因为头一个日本的侵皇族死在海外，吼、哦，死在台湾，所以日本在宜山起一个台湾新社。啊，即摆台湾新社在倒？对，宜山饭店。吼、哦，啊，这个台湾新社吼，就是在拜这个北白川跟能久亲王。吼、哦，啊，这个就是新社。在吃這樣一三來啊，來到這裡喔，來到這裡過一撮溪啦，這撮溪喔，這淡水河啦，喔，這幾人喔，啊，這叫做嘉湖橋還是明治橋啊，這是改造的啦喔，明治橋啦喔，以前叫做明治橋啦喔，啊，過來就是三山路啦，那叫做三山路，中山北路那叫做三山路，三条线哦。迄阵三山路偌好呢，咱有一撮月牙树吼，讲月色照在三山路，风吹微微，等待的人哪袂来？啊，真嘞！咱在唱这歌，你是爱知影日本来台湾建设，甲这个新社起起食了，全起一条世界级的三线路，有行人步道，有慢车道，有快车道，啊，还有安全岛。哦，伊甲即阵的计划无共款，即阵的计划就是。向这边甲向这边的中啊，爱去安全岛。啊，迄阵无同款，迄阵车较慢。好、哦，啊，这个去这款的迄条所在吼，当时吼偏公园较水，所以你要约会吼，去三线路约会。好、哦，这就是安尼。啊，要就这间来变做印刷饭店，有一台飞机。有一台飞机吼、哦，日本战败啊吼，
啊，一台飞机吼，即、這个讲为缅甸啊，迄、那个所在飞过来，啊，该弄个即个吼，要停个上山机场，啊，该弄个迄个台湾新社落去，啊，该弄个遮，啊，即厝啊烧，啊，一台飞机讲载真侪珠宝。啊，这阵珠宝就是你咧战败啊，就较紧甲珠宝较紧送去日本本土嘛，吼、哦，啊，就当然只怕无失事吧，吼、哦，啊，失事就头一个大行的都因都目睭看都捡，啊，都叫这中学生查某中学生，就一女中的先来捡一遍，捡清楚了，即马叫第三个女的，台北的第三个女的，啊，我一个阿哥就是讲，伊迄阵都伫做学生。哦，捡唔到，哦，啊，那讲讲一粒金金的哦，迄款拢爱捡起来，哦，哦，啊，这就是阿伯就双米林来，哎、欸，这个所在好所在啊，起一个燕山饭店，所以燕山饭店是安尼来吼，哦，啊，土地要定居要海呢，反攻大陆的海，啊，这个苦王家。所以日本人占着台湾哦，发生着真多咱台湾人抗清的抗日的代志，吼、哦。所以吼、哦，国会吼、哦、议会上有人讲啊，甲台湾卖卖去啥好啦？啊，要卖予啥啦？卖予法国？那要卖予法国？因为法国有派兵来去台湾，吼、哦，啊无占到便宜，吼、哦。啊，法国要伫台湾，啊台湾该卖去予哦，我一亿。啊，当然，日本人都无赞成啦。日本的官厅无赞成啦。咱都台湾都进行21年的武装抗日，到个1916年西南岸事件了后，才结束台湾人的武装抗日。哈、哦，1916啊，1895。啊，即马就讲一个比较啦，吼、哦。咱台湾人对抗日本人，吼、哦，啊，甲日本人伫1931年去占中国东北做一个比较。台湾是1895年，台湾人口迄个时阵300万，啊，中国是3800万，是咱的12倍，吼、哦，咱的12倍，吼、哦，人口是咱12倍，啊，12倍的时阵哦，伊占着台南开6个月的时间占，所以呐，准来讲，那人口算个6年的，都爱着加6年啦，吼、哦，啊，土地，咱36000平方公里，伊130万平方公里。哦，这是咱的36倍大。啊，伊派来台湾用76000名的士兵，哦，啊，拍中国，干咱20000名就好啊。哦，啊，佫用的兵力是咱的1/4。哦，啊，来占台湾要开6个月的时间，去占中国东北3个月的时间，所以哦。即、这个无共款民族嘛，啊，那照吼、哦，照即个派20000名兵吼、哦，那阵啊，即20000名兵，吼、哦，保持20000名兵来拍中国东北，啊，东北是带台湾人的时阵吼、哦，啊，伊来拍几年，该算起来吼、哦，216年都拍起来，所以吼、哦，迄叫做死哪戏，吼、哦，日本。占台湾的家庭哦，吼、哦，咱台湾人起义，咱有7年的会战，吼、哦，上到啊北部甘台西，就是伫淡水甘台西，中部吼、哦，伫即卖的即个南投一带吼、哦，瓜地好，吼、哦，啊南部屏东。诶、欸，
瓜地后即个林小鸟，吼、哦、啊一只虎，一只狮，一只鸟，啊个日本人叫完呢，会走，吼、哦、啊即、这个三个抗日英雄吼，台北即、这个吼、哦，在北部即、这个吼、哦，甲日本人战，啊战输嘛，吼、哦，战输。全逃亡走去中国，吼、哦，走去中国啊！中国吼、哦，你知影因不做一寡什么垃圾代志啦？把这个人抓到，吼、哦，把甘大帅抓到，上登来台湾，和日本人杀。你爱注意哦，你爱做，即摆你若要到中国，你莫想讲你会真快乐咧。你我即摆讲的这属性嘛，哎。安尼去，吼、哦！啊，瓜地虎是伫中部，无小心家己开枪哦，伤着家己个脚，吼、哦！啊，然后失血啊，死去。啊，南部林小鸟吼、哦，日本人安怎杀，伊拢有法度通应付。啊，应付啊吼，买手啊，日本人甲伊讲好啦，无要甲你杀啦，互你有职业啦，你家己去职业啦，啊，就安尼相安吼、哦。一站，啊！一站日本人发动偷袭，哦，日本人偷袭吼，啊，都甲林小鸟吼，用个大炮啊，弄啊弄啊，啊，都甲拍死啊，吼、哦！所以即、這个咱有抗日，有提武力吼，甲、哦、日本人抗争吼，甲即个中国人无共款，啊！你安尼抗争，人顶多尊重你，吼、哦！啊！你若无抗争，人甲你骂强国佬，吼、哦，清国奴，吼、哦，强国佬对清国奴，吼、哦，清国佬。即、这个吼、哦，啊，库王家嘛是奥赛的，库王家要走，即库王家是副总统呢，吼、哦，啊，伊嘛是选，伊选的时候喏，佫作诗一首，吼、哦，安尼。迄诗拢有留着的吼，吼、哦。好，即嘛讲啊，只差不多吼、哦，咱的迄个资料差不多有讲过啊吼、哦。有啥物无清楚的，有要问无？剩五分钟过来尔。哎，你这个问题好，这个是可耻啊，可耻啊！哦，你都知哦，你知过去的历史，我逢甲大学啊，我们就比赛棒。我知啊，啊，都垃圾人，你该命啥命？无啦，伊这吼，这真侪这个二队吼。哦，对，迄、那个日军登陆的所在吼，有一个纪念碑，写抗日纪念碑啦。啊，其实是日本登陆的纪念碑嘛，吼。啊，即马个个中国政府专个迄皮吼，个敲起人来，啊，字个敲无去，啊，大概写抗日纪念碑。好、哦，啊，就安尼啊。啊，迄、那个咱伫迄个。台南的赤坎楼，不是另外一个那个城堡吼 ，Zealandia 吼，安平古堡吼，本来遐刻的是写什么哦、喔？荷兰时代吼、喔，一个日本人，日本的船长安怎对抗荷兰的长官啦吼、喔？安怎来抗争啦吼？诶，书籍写起来，啊，中国兵来了啊，靠起来，写安平古堡，还可以用清钱，吼、哦，啊，就是拢做即出的啊。所以你即摆注意去看吼，拢有即挂啦。啊，所以咱台湾人抗日头前有七年的血战，拢外无外援，无外口的帮助帮战。美国用独立成功是啥物原因？是不是这个殖民地的美国人较勇敢，比英国人较勇敢，有法度甲伊拍？
这是其中的理由，但是不是因为美国得到法国的帮助，法国跟英国说你如果要再出兵，我就给你拆墙，所以英国没第二次再出兵，没第三次再出兵。我们台湾，我们林松文中华，林松文抗清的时候，如果一声就台湾整个岛都接起来，文清说怎么可以，就派兵来，一次派兵叫我们台湾人杀死，就退，就走。第二次派兵他也输，第三次不可以。这乾隆皇帝说各省的精英先三千人、五千人、两千人，这样捡捡的这个军队就开始用了，来打台湾。其中有一支的军队特别奇怪，叫做四川屯番。四川的番啊，屯是西屯啊，当西屯的屯啊，屯番啊，那叫做四川屯番。其实这款人是藏胞啦，藏人啊，西藏的人。西藏人是生活在四千公尺以上的高山，所以他来台湾的时候，林松文走去山顶，他有法度入去山顶，无普通的中国兵无法度拄到这高山的时候，去到高山拢会出问题，拢拍不赢。即卖21世纪，所有的革命拢是爱需要外国的帮助。你自己的力量不够，所以咱这边民政府在讲的方式，就是讲咱用个这个抗争的方式，咱用个法律，不是讲用个骨头武，骨头武吼叫美国人去出，来，这大概是，郭先生的代志嘛真多，大家讲郭先生，困多点吼，这个无啥要紧啦。但是郭先生吼，我看伊的迄个自传哦，迄字吼写到讲，霍因是生理人咯，啥物咯，我别讲的。当时困多点就困多点嘛，困多点那会得到日本人的赏识，因为日本人知影台湾人袂使做官，袂使做兵。所以我挑工提拔一个来做官，来做官啊，这个官来做了了，主联，主联，人讲，日本人叫咱台湾人做大官，哎呀，袂歹，对，这就是伊安尼有福气，伊嘛有技巧，伊的技巧是安怎？台北吼，为景美新店。第二到宜兰吼，无路啦，东西无路啦，无到阮18弯这撮路吼。山顶吼有寡人伫抗日吼，所以阮即日本吼都叫郭先生你去处理。郭先生讲简单，阿扁转移管好啊，我吼新店设一个站，这个站吼，这个食的头兄你来卖阿扁。每一个所在，我波头拢每一个阿片的经销商，有几项单，这个抗争力量都瓦解啊。你知啊？所以阿片吼，都是叫伊做总代理。买手盐嘛，叫伊做总代理。咱定来看到迄个干妈店外口有一个可可啊，写烟酒还是盐，有无？有迄个牌照，才会使卖盐吼。盐来遐重要，因足重要诶。即摆诶世界，当然你无感觉伊会重要，但是盐对人体真重要吼。迄个莫纳鲁道吼，马修去自杀，就是发现着家己无盐通食，这盐去互控制掉，去互郭先生控制掉诶。我今日讲啊食吼，一个段落。佫刷落去吼，买迄个一张啊，你迄个名单要安怎分？有无？
好啦，安尼个歇个十分钟过，安。哎，顾政府啊，他的儿子有顾政府吧？他的儿子是顾政府。哎，啊，顾政府也很厉害哦。顾政府那个日本哎，国民党来就把他抓去关嘛，好、哦，抓去关嘛。啊，抓去关了后，顾政府哦，228就躲过228嘛，好、哦，然后他拿出一个文件出来，当年蒋介石写信来。谢谢他爸爸捐钱，所以好放出来。嗯，啊，这妈妈赶快，讲阿边啊，伊遐有贪污啊，结果嘛无代志，哦，还唔知钱去税到位，咱唔知啊。顾仲亮，对，孙子了。所以这种人、哦、他懂得这运用这个技巧，遗传基因哦。哎，你讲，我讲一则这个连战的这个阿公哦，连横的故事了。连横哦。那个时候台湾在卖鸦片嘛，1930年还发行了增加20000张牌子给人家可以买鸦片。那么这个当时候台湾有一个军委税，哦，蒋渭水啊，军委税就跟日本国会抗议，日本国会不理，所以他就、哦、晚上、哦、叫他的儿子啊。哦，这个儿子现在还活着，我跟他讲，蒋松辉当时17岁、哦、打了一封英文的这个信、哦、拿去电信局，拿到电信局，电信局的那个职员、哦、那个 大号职员都下班了，会看得懂英文的下班了，只有这个会这个打26字母的就把这个电报发出去了、啊、这个电报就是控诉，这个电报就是控诉、哦、日本在台湾卖鸦片、哦、引起国际联盟、哦、派员来台湾调查。日本你这么先进的国家，你还在卖鸦片毒害百姓、哦、来调查。日本人说是台湾人愿意吃的、啊哦、那就叫这个连横、哦、连横写一篇文章，叫这篇文章叫鸦片有益论啊，有益怎么样，他说台湾人、哦、有今天的经济奇迹是因为我们台湾人困欠打拼以外，还有得到福寿果之术，福寿果就是鸦片 啊所以这个啊，这个叫鸦片有益论啊，所以台湾人就把他骂，他拿到这个稿费300块钱，我都来找找咯，300块很多了啦哈、哦，啊都找去中国，哦，啊在窑洞里面生下连战，请问连战含着金汤匙还是含着什么？不，他连战东西可大汉啦，连战东西因囝。对，我知道。不管哈、哦，一招去中国，那个是很穷的时候了，还有300块钱呢，你知道吗？哇，现在不得了了。好，我们讲一下哈、哦，下面一个课哈、哦，这个。我们由这个我们的议长哦，张议长哦，来一个哦，啊，那个副主席啊，潘副主席，来，我们分成三组嘛，
七个月，金融三四五六月。你看边上个别？那不是啥做的？跟各位报告一下哈，这个台中州的跟台北州，哈，加上台南州，由张主席哈，张议长，哈，带领，啊，你要去多个开会。那个会议室好了，楼下会议室。楼下会议室哈，啊，然后第二个宜花东哈。宜花东跟新竹哈、哦，好了，我带哈、哦，我带就原地好了啊、哦。原住民跟高雄哦，由这个我们潘副主席来带领餐厅。你餐厅啊，你这边怎样？你会议室啊、哦，好、哦、，OK， 好，下课哈。起立。起立。下课。